今天我终于正式嫁给了，从20岁那年就吵着要娶我的男生。从20岁到26岁，近的时候隔着几个县市，远的时候也不过中间一条中央山脉，但是都比不上最远的距离，就是一墙之隔。现在的我们终于不用再经历没放假就一两个月不见，他每次休假的车站离别，也不用再错过可以和彼此说早安的每一天。亲爱的子婷小姐，陈颖红的前女友，陈先生的陈太太，我们终于在牧师还有亲友的见证下结婚了，然后我们准备踏上我们的幸福婚姻。在我21年的夏天，选择成为了我的女朋友，也谢谢你，在我每一次想要放弃飞行的时候，你为我打气，为我祷告，那叫我不要放弃。谢谢你在2019今年的第一天选择与我登记。今天以后，我应该带着以上的这些感谢，还有家人、朋友，还有牧师的祝福，那永远陪在你身边，给你最幸福的人生。未来的每一天，我凡事都会努力，我会实践我的诺言，给你最幸福的人生。谢谢你让我找到一个我想共度一生的女孩，谢谢你选择我的，选择成为我的陈太太，谢谢你。我会跟他鼓掌。好，听到了，但是我要搞笑。平安落地，永远陪在爱妻身边。从今而后，成家立业的我，必当时刻谨记，成熟稳重，做100分的好丈夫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他打水，快点。对呀，我要和你啊，快点。现在的我有很多感谢的话想要对你说，但是在这个之前，我必须先感谢的是我们的父母，爸妈，爸妈，谢谢你们。等一下，原本想说我们走快乐派，不要走洋葱派，好，所以哈，稍微调整一下心。先完成你们的这个终身大事啊！哦，那颖红，你要不做一个丈夫的一个好老公的一个有担当，哦，就这样啊，以后有时间就常回来。想到你对我的好，我还是常常感谢天父将你带到了我的面前。我也相信着，他必是把一位能与我共筑幸福美满婚姻的人交在我的手中。愿我们的未来如同上帝的应许，永远光辉灿烂，也愿你的世界一直温柔平安，而我的世界一直有你。往后余生，我在哪，你的家就在哪，这是我一生所望，就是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陪你，慢慢的老去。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亲密，慢慢聊自己，慢慢和你走在一起，慢慢我想配合你，慢慢把我给你。那那那那